操你谁来了？老弟，你来干啥来了？我女朋友让我来的，我咋不能来呢？你俩啥时候整一起的？哎，以后吧，他在你就管我叫弟妹，他不在你就再管我叫姐妹。你这么玩是吧，东归？你今儿咋来了呢？我找你舅妈呀，我来了。对，是我，没错。让你嘚瑟，以后在我在他面前记住没？管我叫舅妈，听见没有？以后叫舅妈，听见没有？舅妈，我就来扮演一下子，还给我降一辈儿，我可不演，我可不。假弟妹呀、啊，假舅妈是吧，老舅？哎，不是，我俩这是真是真的，嘎嘎真，看着没有？小皮套，看没看见？真的假的呀？真的。真的。哎呀，我不同意。